哇，大家早安！大家早安！有看到刚刚外面的风景吗？跟昨天一样。对，因为就坐在隔壁啊。对。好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？我们今天要一样，第一站要先去吃素食。然后我们今天昨天没有去到海中岛屋，今天要去海中岛屋。对。要飞澎湖。已经中暑两天了。对，然后因为今天是我们最后一天的行程，所以应该会去把要买的东西买一买，就是有帮家人朋友代购一些东西。它有黑色的哦，这个吧。对啊，那是白色的。拜。自己搬回去。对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就是我们这次的行程非常的充实。你们哪来神默契？我觉得很充实，每天都在中暑。我也觉得很充实，因为就是只去一个点或两个点，就是对啊，对，拍好拍满，嗯，好，出发。我们现在在那霸国际通附近，我们来一间素食店，它是叫福岛花园。这边的话，它很特别，它是你如果吃全素的话，来这边也都没有问题。它是没有蛋奶，然后也没有也没有肉，然后全部都是谷物跟蔬菜。那有一些很像肉的东西，它是用高粱跟不知道什么谷物下去做的，就是我们等一下进去吃吃看就知道了。对，还有冰淇淋也是无蛋无奶的。都还蛮好吃的，然后我们点了一个咖喱饭跟小米冻饭。我刚刚看菜单的时候，它其实五星素的话，其实都是可以吃的，就是它是可以不含洋葱、韭菜那些。不过我刚刚咖喱饭它有特别讲，就是那个咖喱是有含洋葱，所以如果你不能吃的话，就不要点。对，那小米冻饭的话，就是全素可以吃。然后刚刚上了前菜沙拉。它沙拉是不是用胡麻酱哦？它是用芝麻，我很少吃到就是芝麻酱，然后它的酱汁也不会很多，就是少少的，但是可以够你蘸，然后大部分可以吃到就是蔬菜，然后它的蔬菜都是非常新鲜，然后非常脆，所以我觉得蛮好吃的，就是你喜欢吃菜的话，一定会很喜欢。咖啡真是没比较没伤害，比钟乳石咖啡好喝很多，就是很顺口，然后也不苦涩，很顺。然后我先喝一口水。它的套餐里面啊是有含饮料，然后饮料就是不大杯，可是都是有机或是现打的果汁。那这个的话是百分之百冰果汁。很好喝哎，因为有没有加糖的果汁，你一喝就喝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就是很清香，然后很清甜，不会觉得有那种，对，就是有一些加糖就是不好喝。跟荤的品质差不一样，
我觉得吃素之后你会更能体会食物的味道，因为吃素的其实就是那些东西，然后它能料理的一些食材不像荤的那么多，所以能做的好吃你会更，我觉得更珍惜食物。这道料理是小米冬饭，然后它的酱料是用小米做的，你一开始吃起来会觉得有一点像是那种味噌酱的感觉，好像有那种发酵过的，可是它吃起来就是很香，然后你可以配上它的紫米饭，然后它里面还有炒一些蔬菜，不会油，就是吃起来很清爽很简单，然后很朴实，然后就是又觉得让你觉得在一般外面其实吃不太到这样子的感觉，因为很少人会用那个小米酱来做。对，我觉得好吃，很推荐你们吃素的可以来吃这道菜。我先来尝一口它的咖喱酱，因为我吃素，其实如果有那个五星的话我其实还好，我没有到吃的非常轻，对，但是我还是少吃，就是如果是生洋葱我就不吃。好臭，好吃好吃，洋葱味很重。有啦有，因为它就是比较甜一点，然后它的那种咖喱不是那种很重很咸的那种咖喱，它是很香，你就算单吃你也不会觉得腻的感觉，因为有些咖喱一定要配饭吃才会搭，可是你吃它的酱你就知道说这个酱是好吃的。然后我配一口它的饭，它也是用紫米饭，然后里面还有苦瓜、秋葵跟茄子，好吃啊。如果你们有吃五星素的话就可以，因为它没有办法挑掉洋葱，可是它没有大蒜，我觉得好吃。当然跟小米比起来它的味道比较重一点，我自己也蛮喜欢这道的，可是两道都很推荐，这家店真的很适合吃素的人来。我点的这个好像是什么意式谷物冰淇淋，反正里面是没有蛋跟奶的，然后旁边应该是巧克力、火龙果跟就不知道怎么讲，好像芒果酱，然后这是蝶豆花吧，这是豆腐冰淇淋，好吃耶，好好吃哦，豆腐的冰淇淋吃起来有点不知道有没有花生，可是我感觉有那种花生的感觉，就是有点可能豆味吧，吃起来就有点像花生，然后搭配芒果酱，有夏天的感觉吗？好好吃哦。我跟你讲，因为我本身不爱吃很奶的冰淇淋，所以只要没有奶的我都蛮喜欢的。甜吗？哦，不甜，完全不甜，它看起来超甜，可是它完全没有甜的感觉，然后旁边还有一个很像脆脆的蜜糖，就是一粒一粒的，很像，就是增加口感吧。啊，我知道了，应该是谷物。哦，是这个啊，是这个。哦，好，看到了。对啊，有点像蜜糖。好，你赶快吃蛋糕。上面这个白白的，你们以为是奶对不对？不是，它不是奶，它是椰子。对，它是椰子。然后，因为我个人没有很爱椰子，所以。它旁边有那个火龙果可以搭配，它巧克力啊吃起来有点像布朗尼，但没有熔岩的那种。你说好吃吗？它少了奶，所以没有那种滑顺感，它就是单单的巧克力，然后也没有那种蛋糕体的感觉，但是它我觉得它因为加了椰子，所以你如果吃加椰子的话才会有那种滑顺感。但我本身就不喜欢吃椰子，所以这倒不是我的菜，可是我超级强烈推荐你们吃冰淇淋，真的很好吃，给你。